这条嗨老看到一辆拖拉机掉沟里了呢，但他并没有上去看有没人受伤，而是拿着老虎钳闪现到马路中间拔钉子。让人万万毛有想到的是，这些钉子正是他种下去的呢。一开始嗨老也只是将钉子放在马路上，只要大货车经过钉子就会被弹飞。原来他在附近开了一家汽修店，汽车不爆胎就会导致嗨老家毛有生意。最后他才想到这个大绝招，在马路上钉了好多膨胀螺丝，然后将祖传的钉子打了进去。只要汽车在他家附近爆了胎，就只能送到嗨老的汽修店，然后比市场价高出几10倍进行维修。其实他原来也算得上大大的良民，他跟妻子西施一起经营这家祖传的汽修店。刚开始的生意勉强可以养家糊口，直到牛头村要建造一个5星级的酒店，每天工程车的经过导致别人绕道而行，并且将嗨老附近一带搞得乌烟瘴气，就连想在门口喝2杯下午茶也被灰尘弄得没办法下咽。这件事让嗨老变得火大的，他急急脚就闪现到工地的现场，不但要求他们的工程车绕道而行，还要他们必须赔偿自己的损失。可刁妹开发这里手续可是齐全的，没有理由答应嗨老提出来无理的条件。嗨老见此执意要找刁妹单挑，却被2个包工头大力抓住，挣扎中意外撞倒了刁妹的闺女，直接就让刁妹火冒10丈8丈的，马上报警将嗨老送去了警察局。而他早已是警局里的老熟客，并告诉嗨老他们施工手续齐全，以后不要再去工地上搞震的，让无语的嗨老无语到了脚底。就在他失魂落魄准备回去吃宵夜时，却碰到有辆拖拉机坏在路上。嗨老职业病患了，马上帮其修理，没想到只是电池的线头没接好，而这次帮忙修车却让他惹上了大麻烦，因为附近的卡屎郎出价5000块才可以修好的，现在吃到嘴里的肉被滚了。当天晚上卡屎郎就狠狠将他修理了一顿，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就算回到家想好好休息一番，还要遭到妻子的冷言嘲讽。但很快发生的事改变了嗨老的一生。这天他破天荒接到一单生意，对方的车因为爆胎实在走不了才来这里修，等修好后嗨老直接狮子大开口，收多了对方好几倍的维修费呢。靓仔为了不丢面子，只能硬着头皮给了钱。嗨老看着手里的钱笑得有鼻不见眼的，回过头看着扎破轮胎的铁片，他想到了一个赚钱的绝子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